胡天生雕塑纪念馆。这匹马是大哥岳辉铜像的一部分，那再过来这个是爸爸的一个沉思者，那在他的对面这个原住民是大哥的一个作品。这边是第一个台湾的孙中山铜像，这个接下来这个是郑成功，这个民国35年爸爸制作的，这个是蒋主席。蒲天生纪念馆后方的巨大空间是蒲天生当年的工作室。1963年，蒲天生为了因应吴志辉大型铜像的制作，将工作室迁移到林森北路的现址。工作室里满满的作品，每一件作品都是一个生命的故事。我有一个宝贵的经验，就是在这个工作室看我母亲做人像。这个东西我看了13年，比如说我看到他那个杨兆佳来这边80岁的时候在这边坐像，我看那个吴三连先生在这边坐像，我看到张启元就问到创办人在这边坐像，还有蔡平文等等之类台湾近代有名的名人，很多都是待在这边，我父亲帮他坐像。蒲天生在70岁以后创作方向有了很大的改变，制作了以女性身体美感为主题的裸女系列与运动系列塑像。看我父亲从没有东西到做到有生命的雕像啊，这个过程是非常让人家惊奇的，说哎，怎么没有东西会变成有生命，我这个对我来讲那冲击非常的大，要用什么方法才会变成那么的传神，那么的 有生命感。那要找这一段台湾过去美术历史的时候呢，只要找到雕塑一定要先找到黄土水，黄土水又那么早走，所以这样子推算上去的话呢，蒲天生才是源头，所以在美术史的定位上呢，它是源头。走向国际舞台，走进公共空间，让原本遥远的政治人物变成是可以触摸的。蒲天生的雕塑生命至今依然持续。